要解释 phi x y 等于 c， 对吧？好，那当我跟你讲说它是正和的时候，代表什么意思？正和 m 多少 ？x y。这两其实是负的哦，这个等于它，它等于它，它是这样子的。这个证明的时候，若且为若，就是箭头可以过去，然后它也可以回来。那如果只有可以过去，就是 if， 然后那个回来就是 only if， 英文是这样子的 ，if 跟 only if 这两边都可以。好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当它满正和的为什么？啊？ because 什么 m 等于多少？然后 n 等于多少？对吧？是不是？当他们俩是正和的时候，代表什么？这两个人是不是源于同一个函数？这观念上可以吗？不知道了。对，大家不知道你发生的是谁啊？好，你先坐着，等一下在下面再找，你先坐着一下。那我们看一下，你们上次有人问我说那个解答怎么来的，知道？好，等一下跟你讲那个解答怎么来的，花个3分钟跟大家讲一下。好，这个是，所以代表正和说正和什么意思？所以正和什么意思？正和的话 ，my 等于多少 ？my 是不是partial m partial y 等于什么 ？partial 平方 phi partial x partial y n 多少 ？n x 等于多少 ？partial n partial x 等于多少 ？partial 平方 phi partial y partial x。你有没有看到？当你是正和的时候，这两个函数怎么样？这两个微分怎么样？是不是相等？是不是？是嘛？所以我讲过，其实概念上是什么？就好像说你跟你的堂兄弟，你们 DNA 有没有一样？你们 DNA 有没有一样？有一样嘛？你跟你兄弟姐妹一定是这样子嘛？是吧？你跟你兄弟姐妹你们有没有关系？有吧？可你跟你隔壁有没有关系？没有，因为你们 DNA 不一样，知道吧？所以你跟你隔壁有没有正和？没有。你跟你兄弟姐妹有没有正和？这样听懂了吗？这概念上可以吗？这样我听懂。好，那正和之后怎么求解答？我怎么求解答？我们现在先讲一般那个公数课本的解法啊。你去看所有公数课本都是这样解的，都不是我跟你讲那个解法。我跟你讲那个解法是叫快解法，但是那个快解法是什么意思？它实际上是课本那个解法的整合版，2合1，懂吗？可以好。那我现在知道这个 phi， 我现在要求谁？解答是谁？解答是谁？我要找解答，解答是谁？解答是不是就是解答就是他嘛？这就是我的 answer 嘛？应该不讲 answer， 应该叫 solution， 这是我的 solution， 对吧？这是我的 solution， 这是我的解嘛？这是我的解，对吧？这是我的解，我的解等于他嘛？可是我的解有什么关系？我的解有这个关系，我的解有这个关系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了不了解？了不了解了？后面可以吗？可以哦。好，那我要求 phi， 我怎么求 phi？ 那因为什么？因为 n 等于多少 ？partial phi partial 的时候，可不可以这样写 ？phi 多少？对啊，是等于多少 ？m 等于多少 ？dx 是不是？是还是不是？是嘛？请问这个跟我们第一个解有没有一样？我们第一个解是什么？我跟你讲过，上课讲的第一个，我们讲的那个解是什么？我的解是不是多少 ？n 多少 ？x y dx， 我们讲什么 ？y 视为什么 ？y 视为什么？常数是不是？是 y 视为常数。
是不是啊？这跟我们打第一个解有没有一样？跟我们讲的那个上课讲的那个解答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？有吧？是吧？有吗？哈。那然后呢？你解完之后你会得到什么？你解完之后得到什么？你解完之后你会得到什么东西？你会得到一个东西，是不是？一般来讲的话，比如说像那个我们之前讲过的 dy， 假设我们 dy 对吧 ，dx 等于 x 平方，我们是讲说 dy 等于多少 ？x 平方 dx， 然后两边积分，我们是 y 等于多少？3x 三方加 c， 对吧？这是一般来讲单变数的那个常微分的时候，我们是这样解，后面看得懂吗？单变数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这样解？是不是？可是我们在解这个的时候，我们这是什么？这是多变数嘛？多变数解完来之后，你这样解完之后，请问你会有一个什么？你这边出来是积分常数，对不对？那你这边出来是谁？你这边出来是什么？常数还是函数？函数，非常好。什么函数？什么的函数 ？y 的函数，答对了。你怎么知道？学过，很好。什么时候教？微积分教的吗？不是补习班教的，家教教你的。OK， 好，很好。我们这边出来之后得到什么？假设我们说什么？是不是一个叫做 g 的什么 y？ 再问你一个那个 extra 的东西，请问常数是不是函数的一个特例？函数有没有包含常数？有没有？再讲一次，函数有没有包含常数？我如果是1元一次函数的时候，我 x 加 c，x 有没有包含常数？假设我讲是，我们现在 y 嘛，对不对？不管它是1元、2元，假如它是2元的话，我们是什么？2元的话是 ay 平方加 by 加 c 就是什么 ？c 就是常数。所以事实上，你写这样子的时候，其实你的 case 也没有包含这个常数的 case。有没有？有哈。好，我现在求出来这个解是这个样子。我讲过第一部分这个解释就是我们之前写给你那个解的第一部分，我们已经讲过，这个是这样来的。那第二部分所谓的不含 x 的项，代表是什么意思？其实就是在求这个 gy， 知道吗？好，为什么？请问一下，请问你怎么求 gy？ 有没有谁看得出来？怎么求 gy？怎么求 gy？ 我已经用两个条件了，我刚才是用到 mx 了，对不对？我用到哪一个了？我用到哪一个？这两个圆圈我用到哪一个？我用掉哪一个？这个是不是用掉了？这个还要不要用？要。你用掉了 n 对不对 ？n 有没有用掉？没有。那怎么用 n？ 你是不是已经知道 phi 了？你可不可以求 n？可以，怎么做？对它为什么？微分嘛，为什么？为 y 嘛。好，那这个部分我们就先不管。其实我们现在这个已经知道，我们现在是要求 g， 求那个 gy， 对不对？所以你怎么做？所以呢，我做什么？我做的就是那个 partial phi partial y 等于 n。等于什么？是不是等于这个跟微分？这个先不要管，就等于什么？是不是等于 y prime y？ 是不是等于 y prime y？ 或者是我这边直接写，等于到底多少？底 y， 是不是？是不是？那你要求谁？你刚才这个话已经求出来了，你接下来是要求它。接下来是要求它。求它的时候呢，请问这一项里面什么的函数？什么的函数？这是什么的函数？这是什么的函数 ？y 什么 ？only， 是不是？是不是只有 y？ 是不是只有 y？ 所以当我这边写说不含什么 n 的什么？我是不是在求这个？我是不是在求它？看得懂吗？
因为当你只有 y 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有 x 的项都不算，是吧？有 x 项跑到哪里去了？有 x 项其实都在这里啊，因为你要算2次嘛，所以这个你有 x 项的东西就怎么样？其实就是为什么后面那个不含 x 项，原因就是什么？原因就是你现在要求这个嘛，dy、dg、dy 嘛，dg、dy 是不是只有 y 而已？这边有没有 x？ 不可能嘛。所以你现在知道为什么要求这一项了吗？这样懂了吗？我现在给你讲我的公式是怎么来，这样看得懂了吗？有没有懂？好 ，in case 你不懂，这个没关系，因为这考试不会考，但是我希望你可以理解的，我并不希望你硬背，知道吧？可以吗？但是如果你可以理解更好，真的不可以理解，不用就可以了，懂吗？这样了解吧？所以我跟你讲说，为什么这个第二项是讲不含 x 的项，原因就是什么？就要求这一项。因为这项怎么样？这项 dy， 这样出来是什么？这样出来是不是 n？ 这样出来是不是 n？ 所以 gy 等于什么 ？gy 是不是等于 n 的什么 xy 的是吧 ？dy， 而且你这样，在这项里面可不可以有 x 的项？绝对不可以，为什么？因为是 dy only 嘛。所以只要你有 x 的项，这项都会把它杀掉，可以吧？为什么那项把它杀掉？为什么那项把它拿掉？因为那项已经在这边考虑过了。你要算那个重复考虑，这样听得懂了吗？有没有听懂？知道了。那事实上，所有的课本里面，不管你是 O'Neill、Crazy， 或者你去看坊间所有的微积分讲那个公数的课本，讲到这个正和这边做，他们都是用这种做法，他们上是解2次。那为什么我们可以把它这样缩减的这一次，其实上是一样的道理。所以我们课本，我的做法没有比较厉害，只是我们用一个比较快的方式，有点像补习班的速解法，懂意思吧？你用其他课本的方法可不可以？可以，一样的。你用这个解法也是可以。好，这样了解了吗？听得懂吗？有没有听懂？还是觉得模糊？好，你这段如果不清楚的话，你可能就是题目算1次就可以了哈，大家再算几次就可以了。你们去想一想啊。那等一下，我希望你们就是我等一下讲例题的时候，你们可以一起讨论啊，知道吗？可以一起讨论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已经把正和解释完了。我已经帮你把正和的那个解跟它的证明怎么来都跟你讲过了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可以哈。好，所以我们这个样结束了，这个结束了，这个也结束了，这个也结束了。我们接下来讲的东西叫什么？叫做正和加积分因子，请你把这2个抄起来，把这2个抄起来啊。我们一个想法很简单，我们上个礼拜4上礼拜4在讲正和的时候，大家记不记得我们在做习题的时候，是不是有很多题不能做？有没有印象？还记得吧？很多题不能做的时候，是代表我们永远没有希望，不完全是哦。不完全是哦。那我们可以做一件事，什么事？我们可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假设我们今天把它乘一个函数，乘一个东西，它突然变成正和，我们这个题目就可以做了。那我问一个问题哦，你为什么可以乘一个函数而没有改变那个方程式？你为什么可以做这件事情？你为什么可以乘一个函数而没有改变方程式？请看这个方程式，那方程式叫什么？ and 我什么意思？我乘一个什么？想法简单，我乘一个 mu xy， 我乘什么？我乘 mu n dx 加 mu n dy 等于0。请问我想问你，我为什么可以这样做？告诉我为什么可以这样做？我为什么可以这样做？我为什么可以乘一个 mu？ 什么？为什么跟一元一次方程式？这为什么扯到一元一次方程式呢？一元二次不行吗？跟一元一次有什么关系？来，麻烦你解释一下。很好，很好，回答一下。你为什么觉得是一元一次方程式？因为就是同乘一个数字，然后就等号，同乘一个数字，就原理差不多。原理差不多。举个例子来讲，来举个例，比如说像什么？一元一次应该是，比如说3x 加2y 然后呢，乘一个4，
所以你讲是这个意思哦，我乘以4，对不对？这个意思啊，好。2元一次，2元一次就3x 等于0这样，乘一个4这样子。好，我们为什么可以乘一个数？原因是什么？原因是它是等号等于0，它旁边都是不是等号等于0？是不是？它等于0的时候，你乘任何东西有没有影响？没有，可以了吗？关键在这里，关键在这里哦。但你要乘一个什么？当然乘一个非0啊，乘个0就没有意义了嘛。乘一个0变成0等于0嘛。了解吗？好，那这个概念可以吗？乘一个 μ 哦。那问题来了，那个 μ 是谁？那个 μ 是谁？那个 μ 呢？其实它可以有很多个哈、哦。我现在给你的是2个而已哦。这2个是我让你背的，理论上说叫你背，但是我考试都会给你啊、哦。所以，但是我觉得你还是把它背一下啊、哦。我教你怎么背啊？来。原则上我们课本以这2个为主哦，但是我有很多其他的，但是这个想法你要先记起来啊、哦。想法是什么？想法是我乘一个非0的函数，记住，我本来是一个非正和的项，但是我因为乘了一个非0的函数之后呢，结果就变成正和。那我再问你下一个问题啊，我变成正和之后，接下来怎么做？同学，变成正和接下来怎么做？没有人要回答我。就按正和做嘛。正和是回到刚才那个公式，对吧？请问对这个说法有疑问的举手。再问一下，偷偷问一下，那个正和你觉得你还不太熟的举手。骗我，好像没有人举手。礼拜4考试就知道了。好，我们来看题目哦。你们到现在还没有人有题目，对不对？好，没关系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然后我们来看题目，我们来看一题。我们现在讲的是那个正和加积分因子啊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正和加积分因子，我们来看一题啊。x y， 好，我们字要写大一点。有人说后面看不到，请问后面看得到吗？2x 平方加3y 平方减20。好，请问这是不是正和？开始算，1分钟，所以开始算，1分钟，快点，1分钟，所有人站在一起开始。你们可以讨论，没关系。请问 n 等于多少 ？n 等于多少？可以吗？会不会写？会不会？谁可以教？来，你们教他一下。不会问同学没关系哦，你问坐在几个人，你可以讨论一下。你们3个人都会吗？可以讨论一下。好，你们看哪一组已经写完了？哪一组写完了 ？my 等于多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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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然后 nx 呢 ？nx 多少？好，前面这边有问题的举手。好，那我们刚才跟你讲的2个公式是什么？我看我有没有写错了，我很怕我写错了。my nx， 没有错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讲的是2个公式哦，注意看这里。接下来讲这2个公式，这2个公式是什么意思？这2个公式是说，这2个公式就是你可以去 try 的。什么叫 try？ 就是试试看。那为了要教你怎么用，我们先用这个当例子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例子是什么？第一个例子是
你看啊，我问你一下啊，如果 my 等于 nx 代表什么意思？正和，正和的话分子多少？是不是零？这后面就不用看了，对吧？啊，如果 nx 减 my 一样嘛，等于零的话什么？正和，听得懂啊？所以上面的东西就是什么？上就是正和，只是一个是 a 减 b， 一个是 b 减 a， 听得懂啊？好，那谁减谁？你要教你怎么背哦。好，第一个是什么？第一个写的是 my 减 nx，my 减 nx 是谁 ？my 减多少 nx 除以谁？除以 n。你一定是除以谁？一定是除以被减的，知道吗？除以被减的，听得懂不懂？教你怎么记，你就除以被减的。在分母的意思，被减号后面那个就是在分母，这样好不好记？会记得吗？我教你怎么记的嘛。然后第二个呢？第二个是什么 ？nx 减多少 my？ 我说分母一定是谁 ？m 嘛，很好。那我这样写完之后，你会不会带公式？会不会带？会，一定是。这两个如果不是，你就先打问号，你就不会做，就停下来了。这样可以吗？假设这两个你不会做，写到这里就停下来，就说啊。老师没教，我就可以写老师没教，这样子你就不扣你分数，懂吗？可以吧？好，反正就是这样子。我没教你，你不用会好，除了去补习班学的。好，请问这等于多少？请问这等于多少？请问它等于多少？那 n 是多少？2x 平方。好，点，这个有没有可能？不可能的嘛。想起来这个不太可能成为什么什么函数嘛哈，这个就是错的。然后第二个呢，我们试试看。第二个是什么？4x 对不对？减到什么 x 除以 m 是谁？等于多少？它是什么函数？我们这边是不是有写 y 的函数对吧？所以你怎么知道它是什么函数？这是什么 ？y 的函数就是什么 ？g 什么 ？y 这 x 就是什么 ？h 对吧 ？x， 反正就是 x 的函数，这是 y 的函数。所以你减它的时候呢，这个的下面的微分就是什么的函数？你减它，这就是 y 的函数，然后你除以什么？除以它，这样会不会记？我希望你把它背起来啊！我是这样背的啦，那你们要怎么办法背这我不管你，就把它背起来，知道吧？因为为什么背起来？背起来就不用人家给你公式了。好，请问 y 等于3，这就是我们的积分因子的什么？我们积分因子的谁？是不是我们积分因子的什么 ？px， 有没有印象？然后这个 px 的时候，接下来积分因子是谁？是不是什么？1的什么？既然是 y 是不是要抵 y？ 既然是 y 是不是要抵 y？ 等于谁？3 log y 好了，就多一步好了。答案是什么 ？y 的3次方。y 的3次方。好，那这个告诉你什么？这个方法告诉你说，你只要两边乘以 y 的3次方，它原本不是正和，会把它变成什么？把它变成正和，这个好不好？好啊，为什么？我有很多题目本来不能解，我现在都可以解了嘛，这不是很棒吗？是不是？你们不要以为说好像这考试，但是这个东西你们也许以后就会用到，这个很难说了。那我们试试看，我们看他讲的对不对？我看可不可以两边乘 y 的3次方，可不可以？我两边乘以 y 的什么？好，你们现在所有的人算这个新的式子，然后你告诉我它是不是正的，开始算。啊，所有人开始算，然后同学可以讨论。开始算啊！告诉我说它是不是正和，开始。快点，所有人开始算。会的要教不会的，会的要教不会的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开始算。还有一个人，一个人这一组。不知道，等一下，你知道了再。
你们3个是知道是怎么组的？这3个也是吗？你们知不知道？还有谁没来？有人没来是吧？然后你们讨论很好，你们现在如果真的不是很懂，现在讨论不用做没关系。如果懂就开始做，你们可以问同学，可以问隔壁的，不要自己一个人蒙头苦干嘛。现在第3周还来得及哦，现在如果13周就有点来不及，请说。对，怎样 ？f(x) 对，怎样？它是就是说，这个除出来什么？来，注意听啊，同学看这里，这是什么 ？x 什么 ？x only 知道吧？就含 x 的函数，然后这是什么 ？y 什么 ？y only。这是不是只有 y 而已？等一下就给你看一个 x 的，就有 x 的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所以那是什么意思？懂了吗？它是只有 x， 可不可以有 xy？ 不行，有 xy 你没办法做。可是有没有 xy 的积分因子的东西？有这种积分因子是有含 xy 的，这是另外一个东西哦。但是那个不是用这个方法算了。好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知道了。我等一下跟大家讲那个，请问这一题算完了吗？你们3个都 OK 了吗？你要问人家，你不问你要问人家，你不要自己在那边发呆啊！你们可以问同学，可以问同学。其实你们4个要不要坐后面啊？后面那个看后面那个椅子比较宽一点。你们可以讨论，没关系。我觉得做桌子好处就是怎样？Py， 它 Px 是之前的符号了，那个就是我是用积分因子的概念啊，可以吧？我是用这个，同学，我用积分因子是不是这个东西？就是你们刚发那份考卷的 Px 啊。我讲的那个概念是它不是 x， 它是 y 了，概念上是一样的。好，后面同学可以吗？后面同学可以吗？我不希望你们这个地方没有赶上嘛，这边可以吗？后面这边可以吗？你们可以大家帮忙一下，你可以，可以啊。同学你可以吗？可以吗？看得懂吗？好，同学来，我看一下，我现在删掉了，再把它擦掉。好，那个，我不要把它擦掉，没关系。请问 n 等于多少？请问 n 等于多少？是吧？是不是 ？my 等于多少 ？n 等于多少？n x 等于多少 ？n x 等于多少？神不神奇？同学，公式有没有骗我？原先不是正和，现在变成什么？正和，对吧？懂不懂？这样可以了吗？啊，下一步怎么算？下一步怎么算？下一步怎么算？下一步呢？下一步怎么算？好，答 A。我们下一步是算旧的还是算新的？我想问一下，下一步算正的还是旧的还是算新的？下一步算旧的还是新的？新的啦，算这个啦，这个式子啦，随便什么？然后这个等于什么？是吧？是不是这个？加这个，
然后答案等于什么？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什么？等于多少？加多少？这里面是什么？不含什么 ？y 4等于什么？好，那等于答案等于什么？所以是 x y 4次方 dx 加到不含 x 的项，这个含 x 的项，这个不含 x 的项，有，要不要放进去？要不要放？要不要放？你现在知道原因了吧？我刚才跟你讲，知道原因了吧？好，第二个，减掉，然后多少？等于 c 哦，对，答案等于多少？对，简化一下。好，这就是答案。请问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真的哦。好，给你2题，一题就好，一题就好。给你1题哦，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就算这一题就好。这里擦掉。好，所有的人算这3题，但是没有算还是可以下课哦。可以先下课再算。我会够1万2。可以。好，开始。哦，3题哦。找什么？找积分因子。让它变成什么？让它变成正。让它变成正和啊。让它变成正和 ，exact。先找积分因子。先找积分因子。公式我擦掉了吗？擦掉了后再写一次。写在哪里？写在这里好了。my 减 nx 除以谁？除以 n 等于多少 ？f(x) nx 减 my 除以谁？除以 n 等于多少 ？gy。好，我不晓得这几个可不可以啊？后面看得到吗？后面最后一排的，看得到吗？后面看得到吗？至少写完第1题好不好？第1题写完再下课，找积分子就好了。第1题，第1题答案是什么？积分子是什么？等一下。我靠！你们就应该除以谁？除以 m 还是除以 n？
看起来应该处理这个吧，比较有机会吧，是吧？是应该这个比较有机会，是不是？因为这是处理这个的嘛，不一定，有时候不一定哦，有时候不一定。你像这两个就两个都有，所以你要数数看，好吧？那个不耽误你们下课，赶快去下课去买东西，然后那个等一下上课再回来，可以吗？好，先下课吧。等一下我再点名。所以你们用 FOX 哦？你们用 FOX 哪一个？最早第一题啊，用 FOX，所以直接选择对啊，然后再把它再要不要去？要新安唯一。难得今天上课有点久。我说这样。不要碰到。没有了。一碗，多少钱？没有要吧？你算出来吗？没有，他这边付的，他这边有是否？他付的。好，这样子一。啊？六碗，好冷。我有。我算出来是这样，我算出来是哪？你说6个微分减少4分之一。白痴啊！我没有付。为什么要付？这个没有。要付的吗？不用付的啊。我算出来是这样。这个是分之一。这是6个我都没找。对啊，它是刚好 x 分之一，然后刚好6分，就是每个没有付。所以你算法算的不一样。不要碰到。好，不要碰到。千万不要碰到。0。X 项没有。放好看着。好，放好。怎样啊？对啊，就11啊，才会换有照。对啦，没错啦，对不起，我没写错了。为什么会成这样？没有，他这边写错了。他可能他应该负1吧，负1往前。他以为前面那张是负的，其实都不算多少。没有负啊，为什么是负的？因为他写错嘛。不是啊，为什么他后来会变成歪的？因为他是写到后面的时候。也可以平方外平方。有啊，打你。年前让我挤出来啊！这是2个找一个比较适合到1T的，这2个找一个比较适合到1T的。这个逻辑
过不去了。好热哦！哎，干最后面的关卡你在后面管，后面没做。
然后之后这个写这一项就是可以写你的这些另外看不掉。然后这一下对纤维